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来，我们先来看看今天我们的情感疗愈团来了哪些老师。大家好，我是于波红。爱情没有标准答案，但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标准感受。大家好，我是新唐米娜。愿有情人相爱容易，相处不难。认真倾听，真诚服务。大家好，我是赵川。大家好，我是曹鹤阳。情感生活遇烦恼，打开电视看爱宝。好，哎呦，说得好。大家好，我是严品红。爱情没有保质期，用心经营才能收获长久的幸福。接下来就让我们请出今天的两位嘉宾朋友，有请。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孙先生，53岁，来自北京，项目经理；高女士，56岁，来自北京，退休。他们遇到了怎样的情感难题呢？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他抠门儿，大男子主义，还不信任我。希望他站在我的角度，多考虑一下，换位思考。别太抠门儿，我要有知情权。哎呦，要信任我。欢迎大家啊！今天为什么来？憋屈了这么多年吧，因为我跟我二人到现在是住在北京的啊。当时是就可以说是一身外债，去北京闯荡，这么多年很辛苦啊。刚开始的时候是负债累累，后期呢就是有点小成绩了吧。完了就是这些年从来不知道他银行卡有多少钱，他也从来没有告诉过我他有多少钱，或者他的银行密码，从来没跟我说过。我心里感到特别没有安全感，感觉到不信任，所以说心里很委屈。去北京闯荡了多少年？20多年。现在在北京定居啊，还是回了东北？对，已经定居了。去北京的时候欠了多少钱啊？当时那时候就是几万块钱吧，也压在我身上，就像一块大石头一样吧。你想30年前的几万块钱也是很值钱的。孙先生，这事儿给回应一下吧。为什么老婆只知道欠了多少钱，不知道咱家里有多少钱？我认为就是这个，没有说，因为自己也没把这钱花在别的处，只是攒着要以备不时之需。不是还那有什么不能告诉妻子的呀？对，我们都是男人，按你的理由，男人有钱才有底气。但是男人有钱，他有个家，必须告诉自己的爱人的，这是法律规定的呀。啊，这法律规定我还真不懂，老师。知情权呀，这不是夫妻共有财产吗？他有知情权，有知情权呀。就我们俩在10年想买一套房，我就想在单位离得近一点，很相中一套房。但是当时因为我知道家里头不知道有多少钱呀，我就着急呀，我就就生病了。但是他都没有告诉我，他手里头有小积蓄，就是让安慰我一下，说哎你别着急，我手里还有余富钱哈，我能凑齐这个钱。他都没跟我说，完了我就一直着急上火，嗓子都说不出来话了。当时东家呢是要求我们拿出来100个，所以我们手里头当时是差距是很大的。我就想这套房我肯定是买不上，但是我还很喜欢那套房。我一直到那个期限到了，他突然间拿出来另外的2/3钱就拿出来了。这个是虽然说解决了那个房子的问题，但是我心里头是很生气的。我就想这么大的事情我都不知道，你有这么多钱我都不知道，你是不是还有钱？是这样，因为我觉得女人嫁给男人嘛，就像是嫁汉穿衣吃饭，起码你要给他足够的生活保障。之前家庭比较苦，手里没有钱，包括还有外债。平常呢，他花钱稍微就是这，比如说有1万，就敢花这个8000，花钱的计划，我觉得我相对比较好一点。我从来没乱花过钱。所以这个问题就出来了。对，任何一个正常的妻子或者正常的老公，已知家庭只有30万的存款，突然之间冒出了来路不明的巨额财产，任何一个负责任的妻子或者老公都会问：您这钱打哪儿来的？来吧，孙先生给解释一下。平常我做项目经理嘛，就是2个人挣的工资钱呢都放在家里啊，就是像比如说那几十嘛。那么当然做项目经理肯定有奖励的嘛，奖励呢我就
有可能比如说1000就说成100，就是自己攒了小金库了那听懂了，这就听明白了，就是先生存在着巨额对小金库，还不是你想。他的财产超过了家里已知财产的2倍。你能把对呀不是他能把有一个1000的奖金，他举了个例子说成100，这可是差了多少倍啊！另外还有他混淆了一个概念。他说我工资其实都是知道的，但是按照工资的定义，奖励属于工资的一部分。反正搁我，如果我的枕边人，我不管他是抠门也好，怎么攒的也好，可能你认为你看我是为家庭做贡献，但是我确实害怕。就像你妻子上来说的，我没有安全感了，我现在退休了，您退休金高吗？不高，所以家里面到底有多少钱，您心里实际是没底的，不知道是吧？这个您是不是要回应他一下啊？是这样，我们这个年龄，包括您们在内，都是上有父母，下有老小的。那么作为一个子女也好，或者说作为一个长辈也好，应该为未来10年留有一定的准备。我认为不时之需。这个我们都同意啊。但是不是说你一个人准备啊？你老婆得配合你啊，你老婆得知道咱家到底有多少啊？那为什么这个数就不能告诉她呢？因为我们随时，比如说做一些项目，现在还有垫资的行为，就是说，一般的人呢，包括我自己在内，进钱可以，往外出钱呢，如果很大金额呢，就会，有可能会引起不必要的小误会、小麻烦。所以说，我还是隐瞒了一些。你这个也不成立。工程款有时候确实会垫资，需要垫资的时候2个人商量嘛，这有什么矛盾的呢？为什么要藏在自己呢？你有没有想过他的感受？他也会担忧啊，你手头有这么多钱，我不知道，万一你在外面养人呢？他还特别抠门儿，就是我儿子，因为小的时候我俩都在北京工作，没有时间照顾孩子，把孩子送回老家，是奶奶和姑姑带他，一直孩子到13岁才回到北京。回到北京的时候就直接送那个学校了，就住校，就也不在我们身边。但是孩子大了呢，他就是1周给500块钱。随着孩子增长呢，可能是孩子这500块钱不够，有的时候就会张口向他爸爸要钱。当他要钱的时候，他就急了，他认为就是我给你500块钱足够你的生活费了。你为什么还要管我要钱呢？多大的时候给500一个月？那时候是14、15岁。14、15岁。对。住校的伙食费算不算500里？就是他的生活费。1天100，够啊，够的。这很奢靡啊。天哪，可以了呀。对啊。他给预算的就是500块钱，你不能超了，你超了管我要，我就得问你，你这100块钱，你管我要100块钱，为什么要管我要这100块钱？你干嘛使？这没毛病啊，对呀，没错啊，应该的呀。但是我不这么想，我觉得孩子大了，就是他可能有他的小朋友，比方说今天，大家在一起想吃点什么，那个今天是你请的，那明天就应该我来请。那小朋友之前也是要有谈友情的嘛，对不对？也不能太抠门了，一个男孩子。再说，那么多年，我觉得对孩子是一种亏欠，10多年不在我们身边，所以说我就想，他要的又不多，也就是要个100、200的，你给他不就完了吗？我这一点支持丈夫，你不是说亏欠，你是在溺爱呀。曾先生这一点做得没错，他很明晰，这是有一个用钱的规划，对孩子自己明白，就是这么多钱，我应该怎么去做，这没错啊。那孩子他有的时候他可能馋了，他学校的饭他不想吃，他想吃点那个外面的东西，这不也是人之常情吗？您先生是干脆就是找理由不给钱呀？对，还是说他问清楚了再给钱呀？他有的时候他就不给，就是因为我平常对自己也比较抠门吧，比较能省吃俭用吧。再一个呢，就是一个孩子正当教育呢，应该让他花钱有计划，对于钱有认知度。所以说呢，每次有可能给钱的时候就刨个问底儿啊，不是很痛快，但是我的钱也是给了。他大男子主义，什么事情都是他说了算。他想买一样东西，他从来不跟我商量。比方说，突然间提辆车回来，我就不知道，他就提回来了。家里的大事小事，对他不商量的，他都做主是吧？对，都他做主。那在日常生活里对你关心吗？不关心，结婚纪念日啊，我生日啊，
他都很少记住的，因为他确实是工作忙，我也承认，但是他不关心，很少说在这方面说能表达一下。你有那种渴求说在结婚纪念日或特别的日子里面，他能送个礼物什么的吗？我相信在座的每一个女士都有这样的期望期待啊，哪怕就是3头200的东西，那也是一份安慰啊，因为毕竟这么多年我跟你苦过来了，但是我没有得到你的认可，从来没有是吗？所以就3件事儿吧，其实就是3件事儿。我是能够体会或者是叫感受到妻子的不安全感的，这个真的能体会到，相当于家里什么事儿我没有参与权，对，是不是这感觉？对，是没有参与权。对，孙先生能不能回应一下，为什么家里的事儿就要你一个人说了算？有可能之前由于家庭的小时候生活苦的缘故吧，思想就是说，给自己后半生或老的时候呢，给一些安全感。我认为所有人安全感来自于经济基础，没有经济基础的安全感，我认为不切合实际。所以您是想把钱都把在自己的手里就安全了，是吧？也不是把在自己手里，就是我对自己有自己的认知。因为我对自己都比较抠，我认为这钱我不会花在不应该花的地方。你有没有听明白你妻子的诉求？不是你抠不抠，而是你做事没有商量，我不被尊重。大男人主义这块是我的很大的一个缺点，这个我是有自知的。你是知道的，那要改吗？改不了，改不了。所以习惯了。对，所以我们就发现孙先生这个很厉害。对，爷就抠了。对，怎么着？怎么着？因为爷没把这个钱花1分花在爷的身上，都给你们花，给家里花了，对吧？对，我行得正，对不对？所以你说什么，我当耳旁风。第二，我大男子主义，我就大了，你怎么着？对，我就这样，我也没在外面胡来，是不是？哎，妻子认这个吗？他的钱是我认可，他就是，所以他也认，他也没胡来。你叫什么区啊？他也没胡来，但是起码我得知道你大概齐。你比方说你有10万，你告诉我你有8万也行。人家跟你说了，我大男子主义。大男子主义什么概念？您说的就是传统的大男子主义吧？也超出我的想象。超出你的想象，也过了大半辈子了。多少年了？嫁给他28年。嫁给28年，不是忍了吗？你早点反抗，不就没有今天了吗？对吧？然后我们来听听这对夫妻怎么看啊？咱们一起探讨一下，你们怎么看这个事儿啊？我觉得女士说的应该对的，就是说互相尊重嘛。钱你可以自己留了，但是你至少告诉我家里有多少钱，然后密码多少，就最起码尊重吧。就像这种大男子主义的，你能跟他过28年吗？有点困难，所以自己老公还不错。来，先生啊，这样我觉得我还比较站男方，可能我也有点大男子主义，因为我觉得这个肉只要烂在锅里就行了，你我没乱用就完了吧？对，你看这2位男士都这个啊，角度问题。对啊，肉烂在锅里，我没乱来，我对得起家。对，你们跟我胡搅蛮缠什么？是不是这个概念，孙先生？对，因为我个人也没有什么爱好，什么打牌啊、抽烟啊，这我都根本不碰的东西，唯一就偶尔应酬喝一点小酒。那就是在他的角度也没有爱好，没有个人的兴趣，没有，所以他就更硬气的。对，这我都花给家里。我没有不良嗜好。对吧？那越是没有不良嗜好，越可以坦诚啊。您说我很自律，我就可以不告诉妻子了吗？但是事实当中，以这样的一种经济模式的家庭，丈夫出轨的概率很大，很高。为什么？因为他捏着家里所有的钱，妻子根本不知道，人难免会有一念之差的呀。所以为什么妻子享有的安全感，他并不是说你所有的钱一定是他管，他想的是我要知道对丈夫手里有多少钱，他也会对这个家有更加精准的盘算。你们2个人的问题很好化解，明天就告诉他有多少钱，密码可以2个人一起掌握，也可以您掌握，但是他必须知道。最后我想说，孩子的教育问题，我赞成丈夫
你认为他对孩子抠是不爱孩子，恰恰他这就是爱孩子的表现，因为孩子未成年，他不知道钱来的不容易。如果说家长要钱就给钱，孩子难免会大手大脚。也就是现在有很多的孩子什么都吃过，就是苦没吃过，就是被家长纵容的。孩子从小要明白，大人赚钱是不容易的，我是不能乱花钱的，所以他的500，我认为是合情合理的。所以您看，您做得好的，我们一目了然地看到了。但是大男子主义，并不是一个挡箭牌，这是一个真的是一个尊重信任的问题，好不好？谢谢。我觉得一个男人他扛起了家里头的基本开销了，所有的钱日常虽然没有交一个具体的数字每个月给你，但是该花的钱他都花了，那么他也没有让你交一个固定的数字给他呀，你也没有把你工资的一半上交给他，或者把你的工资全透明的交给他管啊，对吧？对，女人总觉得我要今天买个首饰了，明天买个衣服了，还得跟你说一声费肾。很多时候女人很喜欢双标，这个就是我得知道男人那里有多少钱，但我自己偷偷存了多少钱，我才不告诉男人呢。女人经常爱这么干，但是为什么我们这么干可以，我们却不同意男人这么干呢？那起码我应该有知情权吧？他也对您没啥知情权啊，对吧？所以不就这吗？您可能发现我存了这么多年，我才存了10万，他存这么多年可能可以存个100万哦。然后你在心里头开始有点不爽了，这个不爽就是有100万你不拿给我花，对吧？其实你要的不是知情权，你要的是支配权，这就是你的丈夫不愿意给你知情权的原因。他害怕你是那种有30万就敢做100万的房子的梦的这样的女人。我如果告诉你我现在存的有100万，你也许就会去看1000万的房子了。所以对于他来讲，我觉得这个事儿吧，咱本来是幸福美满的一件事儿，房也买上了，丈夫还有存款，您退休了，您自己日子也过得不错，两口子呢一双金童玉女似的站在这儿。说实话，您的生活您换一个角度看的话，叫做老有安全感了。我现在有退休金，我有房子，我没有债务，我老公我知道他爱存钱，我老公就是个屯鼠，没事就存。我今天想烫个头我就去烫头了，我想旅游我就旅游了，反正有我老公呢。等到我花完了，老公给一点点，我不要多，我只要一点点，那你老公能不给吗？所以这不就是我的安全感来自于我老公节俭，太棒了，对吧？这叫做你换一个角度想，你的人生海阔天空，没有任何的没有安全感。咱好好过日子，不挑他的事儿，好不？这样老公挺好的哈。然后关于孩子那事儿，我也站你老公。今天你老公这样得到我很多票。我身边有这样的朋友啊，偷着攒钱，工资也攒，他攒的不多，但是呢，他1年攒个10万块钱左右，等媳妇儿过生日或者结婚纪念日，哎，当一小红包10万块钱，说多不多，说少还真不少。这是我1年辛辛苦苦攒下来的，包括奖金啊什么的，就是几万也好啊，10万也好，人家给这一小数。有这样的男同志啊，但是您的这个呢，确实是个惊吓，太多了，就是比家里已知存款、已知可支配的钱要多出去2倍，这个搁谁都闹心，谁都会疑问，谁都会睡不好觉，尤其是枕边人。就是我希望就是别小金库攒着攒着自己攒出一大银行来。这就不好解释了。我还是站女士这边的。说实话，今天你的太太56岁退休了，对吧？她自己在家，她忙忙碌碌半生都是自己赚钱，她要出家用，是不是？今天她的退休金，我估计应该没有太多。她要买个什么，置办个什么，她都得跟你伸手要钱。你们的状况发生了变化呀，生活的模式也发生了变化呀。那先生，你不应该调整吗？当年你可以攒钱，你说我这个大钱上我都得控制好了，家里有重大的这个支出我都能扛得起，好事儿，对吧？咱们可以忽略当年你的没有完整的透露你的财务信息，能包容。今天还能包容吗？他能有安全感吗？你没想想他发生变化了，你们的日子发生了很大的变化。我觉得一个好的丈夫在这个时候就应该开始去完全透明自己的财务，给自己已经退休的太太一份踏实和安全的感觉，这是你要做的。第二个，我说说孩子的事儿。
我觉得男士也好，女士也好，你们的教育方式是什么样可以探讨，但是我们看结果。儿子今年也20好几岁了，是吧？对。这结果是和爸爸感情深不深啊？父亲作为儿子的榜样，是不是起到了非常有效的这个榜样的力量啊？关系好不好啊？结果好吗？不好。所以当初我觉得什么超过500的就不给或者怎么样，这些都不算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你有没有找到好的教育孩子的方式。你要真的通过我严格的要求你的财务支出，从而达到了一个自律的孩子，一个懂得财务管理，一个上进孩子的结果，我觉得你老婆不会有意见的。事实证明，你既严苛了，孩子也没有在生活面形成一个好的结果，那他心里当然不舒服。你们现在要做的是携手商量接下来的生活方式。我觉得1财务公开，2多一些2人世界。他退休了，需要人陪伴。您别光想着我自己忙忙碌碌赚那点钱，太太不需要陪吗？家庭不需要维护吗？爱情不需要滋养吗？对吧？希望你们能够找到一个适合自己的后半辈子的幸福的生活方式，好吧？谢谢。我总结一下啊，就是通过妻子买房的这一件事情的事实，这个女士在整个的家里面的大财务管理上面，是有点让人担心的。第二个层次，我们从这个于老师的角度来讲，男生他现在看到的是什么？一旦权力失控，或者叫没有制约的时候，完全靠自律行为的时候，就会让人担心。夫妻关系也是这样，相当于你现在叫一家做大。你没有任何人可以制约你，没有可以制约你的东西，这也是一种隐忧和担心。我们在看结果的时候，家庭生活的结果是没有硬核指标的，对，它的硬核指标是个人感受。你觉得不好，可能你先生觉得没有问题。对，这就是你们家里出现的一个巨大的28年来出现的巨大问题。你先生一直认为说我没有问题，我就是为家里贡献了，你一直认为有问题，为什么？没有达成共识，你们没有去磨呀。而且我觉得你现在要求磨合的时间过了。对，你应该是在家里买房的那一个瞬间，那笔巨额的款项掉落下来的时候，就应该是打得个不亦乐乎。这房子老娘都不买了，老娘给你把这事儿打清楚。对，如果你想当时建立模式的话，一定是在那个时候。那你已经接受了，你都接受了，现在你非要去改变，在你有能力去改变的时候，你不改变；在你无能为力的时候，你非要去改变一种模式，你是不是给自己找事儿？那个时候如果我是您的话，这种账一次就够。我估计米娜老师会，我会，绝对会。我当时那套房子不会要了，我会直接离婚分割财产。不是房子我都因为太可怕了。对，你得真跟我说清楚，一五一十说清楚。现在看算是成功人士，在北京有了房了，存款也有一些，外地漂了20多年，那绝对是漂出来的人。但是漂不是你的能力，不是你省出来的，是一个巨大的时代红利。对，下一步你能不能守住这个红利？不仅仅是红利的问题，还有守得住自己那颗心守不住，咱都不知道。这才是你妻子现在最担心的，她害怕的是这个。你在这儿怎么能给人安全感？我让孙先生思考的问题就是，你把所有的问题倒置思考一下，就是我们把这个结果反推另外一个结果。那个时候钱就是因为我赔了，我没有跟他商量，我出现了失误，那个时候怎么办？这是一种结果，对吧？还有一种结果，就是因为这个东西，这个女人离开了我能不能承受这种坏结果？都考虑清楚。最后就是一个建议供你们参考，如果觉得特别不安全的话，两个人可以开一个财务会议，稍微对未来做一个规划，比如说给老人我们需要有多少钱，这钱咱有吗？对吧？孩子咱有多少钱，这钱咱有吗？然后我们俩1年，我希望未来等你退了，1年有一次旅行，或者你在没退假期的时候，我们1年有一次旅行，旅行的费用是多少钱？这钱你得出，这个办法有吗？这个办法好。如果说都有 OK 嘛，那这件事儿就不再问了。这件事儿就不再问了，就幸福的生活，我觉得这样特别好。这个是个办法。你们想清楚啊，好吧？坐下来思考一下，你们再听听他们的这个模式。再检索一下有没有什么启发你们的，好吧？谢谢，来，请坐，请坐，请坐，来，有请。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孔先生，46岁，来自武汉；司机明女士，42岁，来自武汉，职员。他们的感情出现了什么样的问题呢？
我希望和他复婚。需要得到尊重和重视。我把房子都给他了，但是他还是觉得我不够重视他。主要是他经济不太稳定，然后还需要父母的接济。你们俩现在的关系是夫妻关系？拿了离婚证了。前夫妻啊，前夫和前妻的关系。今天是先生要来是吧？对，是想干嘛？我想复婚。哦，这个离异多久了？3年多吧。想复吗你？我不是很想复。你不想复，你来我们节目，你肯定就不来了。那你来我们节目干嘛呀？有要求。本来嘛，我现在孩子我自己可以养得起啊，然后他现在工作嘛也不怎么赚钱，那我何必要复婚呢？多现实。像孙先生那样，手里面随意的就拿出个60-70万，复吗这婚？主要是问你呢，复不复？如果是这种情况，对，再考虑吧。你看，峰回路转了啊！孙先生那个心里想，你看，还是手里有钱，心里不慌，对吧？好，行吧，说说吧，就是咱们听听为什么离哈，为什么不复，好不好？当时是因为我们那边有一套学区房嘛，然后可以换2套小一点的房子，就跟父母分开住嘛，但是他不愿意。我肯定不会愿意啊！我们家就我一个儿子，我们家也比较传统。我是想让爸妈呀什么都跟我们一起住嘛，不然我不孝顺了，对不对？他就非要搞成2套小的，非要跟爸妈分开住。主要是我就是农村来的，也没什么学历吧，就是他父母就有点瞧不上嘛。当时结婚的时候，反正没办法把婚结了。之前我们是生老大的时候吧，老大是个女儿。然后本来他爷爷来有套房子，就说如果说是儿子的话，就把房子给我们。但是如果生个女儿，就房子就没给我们。然后他父母估计也是不高兴吧。当初这个事情只是后来我们知道，因为奶奶他们爷爷奶奶也没明说，对不对？他可能就是在我们认知上是默认说，如果我能够再添个孙子的话，就自然给我。然后这个事反正我也没计较，就老人医院嘛，你不给就不给呗，无所谓了，我也没说要。第二个事情就是老二出生的时候，我当时怀老二是，就是我就孕吐比较厉害嘛，然后怀孩子也特别辛苦，基本上5个多月的话都是不能吃不能喝那种，然后为这个还住院保胎很长时间，因为当时知道是个女儿嘛，然后他们家让我去把孩子就是打掉，当时我心里肯定是不舒服的嘛。生孩子之前就是出去逛商场嘛，他跟我大姑娘就在前面走，我在后面。然后可能是别人顾客就是不小心地上洒了那个米酒嘛，我没看到，然后就摔跤了，因为这个事就住院了，就是冻红了，就还没有生嘛，就生孩子的时候，就是我当时是晚上10点多钟发作嘛，到凌晨3点钟生的，其中有5个多小时嘛，他们都不在，没人，我一个人生的孩子，当时确实是很憋屈的。你说一个女生孩子是不是这样就是家里联系不到人，打电话打不通，然后家里也没人接电话，这个事就是特别委屈的时候。这个我要解释一下。回头我跟他很郑重的道过歉了，但是当时纯属真是意外，因为我不知道他当时生老二的住院的时候是我在照顾，爸妈那确实是没怎么管，但是有我的照顾嘛。我当时他生老二的时候之前他很好好的，是有朋友过来看望的时候，晚上过来看望，别人送红包啊什么过来看望的时候，我就想着他当时还好好的嘛，就躺在病床上说也没什么事，我说这样吧，我的朋友我说你要去躺着，我说请别人出去吃个饭嘛，别人来一趟是吧，吃个饭就可以，就可能搞晚一点嘛，就是喝酒，哪知道回来他就小孩子呢。关键我那天手机刚出去又没电，医生也联系不上我的，他也联系不上我，就让他一个人在医院生了小孩。你老婆生孩子在医院里面那种情况下住进，怎么好意思跟朋友哥们出去喝酒？不是生下来了，说咱庆祝一下，对吧？有人照顾，这才没生呢，你知道吧？做男人我们是想都不敢想，如果这样的话，这个妻子心真当寒透。确实郑重道过歉了，我真没想到，知道吧？这个事情不是一声对不起就能换来没关系的，刻骨铭心一辈子。在最主要离婚原因就是后面的一件事情，就是
我生完孩子大概是带着孩子带了1岁多吧，然后去上班了，就做我现在的工作，就是销售客户嘛。平时就比较忙吧。有一次吧，他家就是爸妈在外面，无意间就是有一个街坊故意跟他说，就说我在公司怎么不好，然后好吃懒做，然后自己事都不做，丢给别人做。他爸妈就是回到家就是指着我鼻子骂了半个小时。然后当时我特别憋屈，听了别人一句谣言就回来骂我，说我在公司不做事，给他们丢面子。当时我还是带着小孩在，小孩是1岁多嘛，当时哭得特别厉害。我们住的地方就是厂里面的那个房子嘛，就是为这个事情，就是说后面房子的事情，我一定要分开住，不想住在一起。哦，我想知道离婚之后孩子不是俩闺女吗？孩子跟我在。俩闺女都跟你？对，都跟着我在。为啥不跟爹呢？为啥没有一个跟爹的呢？是这样，所以说当初离婚，我觉得也是一时冲动。我那点感情还是在的，因为这么多年过来是吧？我内心还是想跟他一起过的嘛。所以到后来我做这个决定呢，我把后来2套房，就离婚的协议的2套房，我都写他名字，都给他了。我觉得我是拿出我的诚意来了，就说你在我们家受这么多委屈是吧？受这十几20年受这么委屈，我觉得我拿出诚意来了。也就是说，在离婚的时候，你是净身出户。我们先离婚了，然后后面房子，然后换房子，把房子给我了。我把房子，我相当于是，也就是后来我净身出户嘛。你爸妈同意啊？先没敢告诉他们嘛。我还不知道呢，自己做主了。对，因为我在家这种事情就卷个铺盖自己离开了，孩子也太大。那父母住哪儿呢？这就是他还好啊，2套房，我爸妈还是可以租1套房。我给他们住呀，没有不给他们住呀。我能问一下吗？这个房子是你们原来就是爸爸妈妈那个厂子的房子，后来分了或者拆迁了，变成了2套小的，是吧？对，原来就爸妈的房子。懂了。他变成学区房了。就房子的产权归你了。对，但是前公婆还住在那里。对。还是可以住啊。不是，咱先别说后来这个就是人与人之间的事儿啊，这2位一上来说的就是我想把大房子换成2个小的，这不换成了吗？我不同意，因为我父母我们要一块儿住，现在不还是离了婚了，反而换成了。哎，是的。那房子换了，赶紧付了吧。这不也是父母住一个，你们俩住一个，这不挺好的吗？就为啥不付呢？现在主要是他正在出租车嘛，然后也不是很挣钱，然后他还靠了父母接济嘛，本来他爸妈也瞧不上我呀，让我在复婚了之后不更瞧不上了吗？啊，先生现在靠父母接济啊？谈不上接济，就是可能现在有点啃老那个东西是，还不如接济呢。那您父母今年多大年？我爸要76、77了。这老年人手里得有点钱啊，万一生个病啥，你们咋整啊？他爸妈就是有时候一个钱不够，然后我会跟他们贴一点。我觉得我想复婚就是因为这个，我觉得我们2个感情还是在的。你是为了啥？为了他贴补你们家啊？怎么会呢？我这么样我也不会这样想。我问问啊，现在贴不贴？如果说是大病住院的时候，如果钱不够的情况下，我会给他们刷卡。谁呀？他爸爸。怎么了，老爷子？那个检查的时候查出什么颈动脉瘤，有颈动脉血管瘤那个。哦，那你父亲知道他住院的时候没有钱的时候，是这个儿媳妇给他花钱吗？刷卡吗？他知道吗？他怎么说呀？感激呗，但是老人他不会明说，就说不出来是吧？说不出来，但心里知道。那你跟他们说过你想复婚吗？我说过，随你便。默认。我这个很好奇的问一句啊，听听这个好像跟没离婚也没啥区别嘛。对呀。那为啥不复呢？因为他爸妈就是对我就是怎么说也不是很看上，然后也不是很信任。之前就是因为别人一句闲话就过来骂我，你说如果复婚之后遇到这种事，会不会也还会这样呢？那是以前的事，你怎么耿耿于怀呢？我问一下丈夫，现在您父母对他的认知看法有改变吗？有改变，但是当初那个骂我是看到的，因为那是以前的事情了，不是确实很那个，你不知道，你要是把任何人把我自己都搞懵了，把我自己都搞懵了。我爸是从外面冲进来，从外面冲进家门，但是你也是站在自己妻子一边的。
那时候肯定站在一边，不过我当时没有，我只能回头说我爸，只能回头说我，因为我概念不可能。所以你们现在也会后悔啊，一样的呀。你们复婚的障碍是公婆是吗？现在就你不愿意复婚的核心，就是因为觉得跟公婆搞不好，所以不复婚。是的，我现在如果离婚了，然后有什么事他也不会怪到我呀，然后我自己也能养孩子，我干嘛要复婚呢？好像从女生的角度来说，这婚确实没必要复啊。自由一点。不是，关键在公在私都没必要复，其实是吧？那你对他还有感情吗？对先生？感情有啊，但是我现在离婚，但是还是在一起过呀，孩子我也在抚养呀。但是我这样就说，拿了结婚证之后就有种责任，然后我听明白了，就没那么自由。你们俩现在等于除了没有这张复婚证，离婚不离家是吗？啊，对，是吧？还住在一起，其实还是夫妻，就是没有结婚证嘛。这老公觉得没保障啊，咱把证领了，我安全点。这没复婚的，是吧？反过来了，我安全点。有点这意思吧？哦，俩闺女知道你们离婚了吗？你大女儿知道，大女儿多大？今年19岁了。19岁也不小了。大女儿怎么理解这件事儿？大女儿没说什么，反正你们觉得过得好就可以。挺厉害的，孩子都这所以人家说我们不用复婚，不是说白了，对，所以实际上面我的感觉是，女方通过一个离婚的事件，把自己想达到的房子的目的达到了，解决了这个问题，然后通过这个离婚这件事儿，也教育了公婆、前夫哥和公婆。男生现在什么都没有了，也就是说，只要前妻还收留他，他是有家的男人；前妻不收留他，他就什么都没了。不是，刚才他逻辑是，离婚的时候财产已经分割完了，那会儿还没有房子的事儿，是后来离完婚好久以后，这房子变成2套的时候，我主动把这2套又写给你的名字。是这个意思。哎，他是这个意思。那你那个写名字的时候，为什么没跟他提出复婚呢？对呀，他不愿意有这，因为他觉得他们家离婚的时候的家庭矛盾就很大嘛。我是想以那种。我来表个态，我把我的态度拿出来。你们2个人，我认为，在当时这样的情况下，是面对着矛盾和问题，你们没有选择努力的去化解，而是决绝的选择了离婚的方式，去面对这样的问题和矛盾。尤其是丈夫，和父母住在一起是孝顺。难道买2套小房子，1套给父母住，不是孝顺吗？另外，这一个媳妇她本身心中有些阴影，因为她出身农村，你们家在当初是不待见她的，和公婆在当时是有摩擦的，所以我认为她的建议非常正确。我们经常说，不要强求父母和孩子的小家庭在一起，要有1碗汤的距离是很有道理的。什么是1碗汤的距离？就是他的方式，父母一套，孩子一套。给父母做1碗汤，端过去还是热的，就是说我们之间住得不远，相安无事，可以化解很多的矛盾和问题。但是你刻意的认为，只有和父母住在一起才是孝顺，但是我认为这一个问题通过离婚他已经化解了，所以我是非常赞成你们复婚的。首先，这个男人像个男人，他把2套小房子全部写在你名下，离婚以后那就是你的财产，和他无关。当然，你也留恋着夫妻感情，收留他在你的屋檐下，所以我认为妻子今天慎慎重重的考虑这一个问题，她是真的非常由衷的在娶你回家。谢谢。是后悔当年的离婚，还是后悔2套房子在婚后都给了前妻？真没这么想，我是后悔离了婚，因为当时确实。答应的时候确实。假如2套房子还留了1套在自己手里，这个婚一定要复吗？也复，我也想复婚，因为我们俩，你像都2个孩子，要算一下，如果不算那个离婚的3年，我们俩也有20年了。
对于前妻来讲，她在离婚之后享受到了生活的利益，她享受到了我有独立的房子，我甚至看着公婆都还有一种心理上的优越，叫做你看我人还挺好的，我的房子我同意你住，对不对？就包括我的这个银行卡，我如果是老婆，什么我的公公住院了，我必须得拿钱出来。但我是前妻，当我掏出银行卡，人人都要夸一声真棒，我自己也觉得我这个人够意思，对吧？所以从各方面来讲，他都舒服极了，他为什么要复这个婚？眼下对于您来讲，最不舒服的不就是您的处境吗？收入减少，父母年迈，身体也需要人照顾，所以眼下您需要一个人来帮您解困。一般来讲，我不建议在低位的人求婚，他会有一种死活担心别人把他踢下船，非要赖上船、爬上船蹭一张船票的嫌疑。我建议的是，既然两个人挺有爱的，在一起生活的挺好的，我们就先这个样子啊，我们再好好的恋爱一阵儿不行吗？我是觉得我们这个状态也有3年多了。对，怎么的呢？3年多的恋爱不挺好的吗？蛮好的，所以说你3年多蛮好了，你可以复婚了吗？那为啥要复婚呢？我感情也稳定了，房子也稳定了，孩子也稳定了，我的自由也稳定了，我的经济只要你不加入还挺稳定的。我为什么要复婚呢？你越追他越跑啊，先生，你明白这个意思吗？我觉得此刻两个人在恋爱中进行我们的修复过去来自于时间和来自于他人对我们爱情的伤害，我们再修复一阵儿，否则你就会变成了要么我们复婚，要么我们散伙。还不到时候，瓜熟自然就蒂落，好不好？我是觉得呀，其实就是不太好听这话，但是就是一个男方想就坡下的一个小心思没玩好。对，我把2个房子都给你了，台阶都给你了，你看你是不是借这茬你就跟我复婚啊？其实外人看都能看得出来，但是这是一种善意的小心思。你自己也说了，当初离婚也是脑子一冲动，两个人因为这个矛盾房子的事儿，然后就离了嘛。但是现在反过来说，女方现在其实，在外人的视角来看，就是人生赢家。孩子也省心，房子我有2套，我自己还能养得起孩子。最关键的是，男方的父母，我的公婆跟我有没有矛盾先放一边，我起码不用照顾他们了。在法律的意义上说，我没有责任照顾他们了。我只要照顾我2个孩子就行了，但是可能从另外一个角度看，你们俩人还能住在一块儿，人家还愿意跟你一块儿，你们俩必然是有感情的。但是如果现在复婚，就面临着我要重新背上这个。你想想，我好不容易我都跑出来了，我为什么还要跟你复婚？咱往好听了说，就是咱们俩还有感情是咱们俩的事儿，但是如果现在我跟你领这证，咱们俩复婚了，我要重新背上一堆东西，我都卸下来了，我为什么还要让自己背回去呢？这个是不是就是你的问题了？你怎么样让他能觉得跟你复婚以后，我能过的日子更稳定、更好、更有未来？可能有一个角度就是说啊，为了孩子咱复婚吧。所以我觉得，如果真想复婚，我觉得任重道远，还得再继续努力。前夫啊，我觉得米娅老师说的特别好哈，就是我特别同意他的观点，你在低位你就不要张罗着什么复婚了，你也占不了上风，你还不如就踏踏实实付出自己的真心去感动他。这是你啊，如果你是想复婚这样的。我想说说女方啊，其实我能理解当年你在这个婆家受的委屈，生孩子受的不愉快，和这个男人在一起的种种不满，所以你选择离婚，这个我是支持的啊。而且当年你离婚没有任何私心，什么都不要我就离了，是吧？对，他们房子还没有分成2小套嘛，你就这么走了，我就是不和你过了，对吧？那个时候我是支持你的，但今天我不支持你。我们人活着啊，我认为无论男的还是女的啊，我们都要有自己清晰的边界感去生活，这样既对得住自己，也对得住身边的人，既让自己的生活简单，也让身边的人有尊严。我觉得你的今天选择，我个人看起来，我觉得对你的丈夫、对你的孩子都不是好事儿。刚才也说了，这2套房子是他的父母房子，评为学区房，后来变成了2套，你拿到的。咱说到根儿，那是爷爷奶奶的房子，他是一时冲动拍脑门或者表忠心或者想挽回，他都分给你了。
人家对你付出了全部的感情、全部的财产，还是离了婚以后给你的，你就这么拖着吗？你要么说对不起，我从婚姻中走出来了，我不想再跟你过日子，我觉得你大男子主义，我觉得你不疼爱我，我跟你过不下去了。好，你就彻底跟他分开，你去找你的自由，你是一个人过还是再找一个你爱的男人，没有毛病。你今天这样拖着算什么呢？我觉得对你、对他、对2个孩子都不负责任。难道我们夫妻、我们男女生活在一起，不应该是有一层庄重的承诺和法律关系吗？觉得这样挺好的呀，反正你是挺好的呀，养孩子呀，他父母我也照顾啊，也关心呐，你是挺好的呀，我也出呀。但是对于他呢，你想过这个男人吗？他多憋屈，多难受啊！如果你真觉得这个男人我是值得重新去拥有他的，那我就真心跟他过。我该跟他复婚，我们该好好相爱，该给孩子做出一个父母应有的榜样，咱就做榜样。我觉得2条路你只能选1条，这样中间就这么处着，我觉得不是一件好的，对自己对他都不是一件好的事情，对孩子的影响也不是好的。毕竟你们是曾经的夫妻，是孩子共同的父母，我还是希望能够将心比心，好好生活。我是建议你们复婚啊。这件事儿其实在我看来就是不干净了。如果把那2套房子剔掉，我们可能讨论的是另外一个话题。恰恰是因为在离婚之后，前夫哥把2套房子给了前妻姐，才有了今天我们这么激烈的讨论，或者不同角度的讨论。所以，任何一段情感关系涉及到了金钱的时候，这个事儿就变得不太好讨论，就很困难。我的建议跟4位老师的建议都不一样。你走，不复婚，也不这么稀里糊涂的过，你承担一个真男人该承担的责任。你觉得这2套房是我亏欠给我孩儿他妈的，那咱说好，这2套房，大闺女、二闺女1人1套，您现在住着，把这个协议做清楚，不反对吧？不反对，这个不反对吧？对，孩子可以过户给孩子，对吧？只要你活着，对吧？这都没问题。我老人也能接受啊，这个大家都能接受。实际是在这个老人在知道了也没什么，咱把孩子直接过户给对，不要这么稀里糊涂。这个我觉得第一，这个法律上没有问题，对吧？这个可以继承的。那么这个首先解决的是什么问题？既解决了现实的他跟孩子住的问题，也解决了老人住的合法性的问题。那我们首先解决掉的是男生心里面的一个疙瘩。那把女生心里的疙瘩解除的是什么呢？我没有占便宜，但是这个男人前夫哥不管怎么着还行，没让我流离失所，替我和闺女都考虑了，人情部分我们就算尽完了，到此为止，事情就划得干干净净了。我为什么一直觉得您应该走出去，而不是赖在这个地方呢？我大概是从2个女儿的角度考虑的，就是你的女儿未来找的男人应该是一个什么样的男人？这个男人一定是有担当的。你这个复婚，这多多少少有点吃软饭的嫌疑。你们的感情有你们描述的那么好吗？我相信，如果你们感情有你们描述的那么好，不可能说妻子在生闺女的时候，丈夫有心思带着来看妻子的朋友们去喝酒，而且喝得那么晚。你那叫感情好？说给鬼听，鬼都不信。我们只拿事实说话。你们要真感情好，会因为一套房子，妻子说咱俩就离婚吧，这哥们儿就能说咱俩就把这婚离了？你们这叫感情好？我不信。你们真要感情好，你爹在那么羞辱他的时候，骂他的时候，你作为一个男人能不站出来？站出来，回来我跟只是背后。你当时不站出来，至少应该把爹拉走吧。爸，咱不说了，这我说，完了吗？有1万种解决方式，没有你们说的那么好的感情。前妻姐，你还爱他吗？还是爱的。爱就复婚嘛。就是。对，这不就很简单吗？我要是女嘉宾，我就复。我对得起所有的人。我要是女嘉宾，我就和前夫哥复婚。这个爱情里面没有谁对得起谁。你不说你要是男的，你掉头走吗？只要对得起彼此就行。对，你们觉得对得起彼此就行。今天你们做个决断，复婚就出来，不复婚，走人。你们是在一起住着还是怎么着的？那是你们的选择。对，好不好？
听了他们这个，你觉得你还有事儿吗？我没事儿。你们不叫事儿，你们那还叫事儿吗？所以回家这该说密码说密码。对，来，谢谢，请回。你们觉得这个第一对应该没什么问题吧？肯定都密码和安全感出肯定是因为第二对的反衬是吧？不，因为他们今天来，他本来问题也不是奔着离婚来的，对，所以两个人肯定的。刚才我忘记说一个先决条件，告诉密码就出来，告诉密码就出来，不告诉密码就不出来。我坚信，如果妻子能够陪伴他出来，一定是有把握他能告诉他密码，否则不出来。刚才他们俩临走的时候，应该是理解成你们俩这叫事儿吗？叫事儿就不出来，不叫事儿就出来。刚才应该是这个状态。对。他俩其实密码不密码都不是最重要的，所以大家的一致意见会出来是吧？会出来。来，请开门。哎，手拉手。对，哎，这手拉手早就站在门口了。哎，要有事儿早有事儿。啥事儿都没。孙先生，告诉密码吗？告诉啊！下台就告诉。我下都不用等明天。就看完那个之后有点害怕是吧？是。这挺好的。来吧，我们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抱一会儿。哎呀，多抱会儿。这可以把多抱会儿。人家老夫老妻还不好意思了。没有老夫老妻，50多岁再抱一会儿没事。他们害羞，也不好意思，人家是害羞，害羞了，女士脸都红了，害羞了。来，请开灯。挺好。安全感来自拉紧的手，不是来自于看对方的这一个账户里到底钱还有没有。有来这儿这功夫，俩人应该旅游去。谢谢两位，请回。谢谢。这对有悬念了吧？来，我坚定的认为出来，而且下了台以后去办结婚登记。来，米娜老师，保持原样，水到渠成，就是不出呗。那就是不出了。不出。不出。我的疑问还是在女方身上，我觉得不会，男方会出，女方不会。我是真的担心他们的感情有没有所谓的那么相爱，所以我担心他们会不出来。其实我恰恰觉得啊，就在这个岁数，是不是那么爱，已经不是婚姻的一个主核了吧？是其中的一部分吧。来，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赶紧说两句。付不付？哎呀，没有。没有。有吗？有，不是有吗？好，有了啊，好，那也不错。哎，这怎么不牵着手啊？这个不是离人不婚呢，这个手牵手呢？这什么意思啊？哎，这下踏实了啊！多好呀！告诉你，你就得这样，反向操作，有的时候才能见到一些东西。你们还相爱啊？确实还相爱啊？是的。啊，别急着复婚吧。张老师，你不能来回的人活呀！我听着我回去把那个公证办了，他心中更有安全感，真的。对吧？就是补齐一切的法律手续，因为你们相爱，然后你们就更幸福的在一起。其实没什么啊，其实没啥。蛮好。谢谢老师，特别好，特别好。来吧，我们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这会儿一看，好像人家挺好的。其实离不开，其实离不开，就是没理清。他们当时我认为真的是一怒之下离的婚。对。请亮灯。这多好。会比前段婚姻更加幸福。谢谢叶老师，谢谢了。于老师说的太对，真的会比之前的婚姻更幸福，因为重要的问题该解决的都经历过，都解决了。对，经历风雨才能见到彩虹嘛。希望你们未来的生活还是充满了七色的光啊！谢谢老师，好好过。这个情感也受到了检验，跟公婆之间的这点事儿，其实隔了3年再看也化开了。对，而公婆通过这3年的时候也觉得还不错。关键是我觉得女生可能是通过这件事儿，至少考验了说，
这个男人的人性好，是离了婚我还愿意给房子，我感谢你。而这3年的分开，让你看清了你妻子的本身面目，也是个好人性。你不管他是站在高位还是低位，你有难的时候他还要帮你，这不就是老师们说的相爱吗？对，好好相爱，好吧？回去赶紧补证，法律手续得健全，要做好榜样，好吧？谢谢你们啊，请回，请回，请回。好。蛮般配的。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感谢大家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